听他喊过一次，整天除了说鸟语就不停咿呀咿呀叫。不久后，云中君的性情也开始大变，他看着地上爬来爬去的蜘蛛，再也按耐不住。男人捡到一只像鸟又像人的女孩，长大后的脾性越来越古怪，每天都要爬到柜子上瞄来瞄去。突然闪现出了一只黑寡妇，云中君见此很顺脚就跳了下来，抓起黑寡妇就直接一口闷了。自此之后，他再也不喜欢吃人类的饭菜。西施就弄了半斤没长腿的蚯蚓，云中君看到后口水已经流满一地。他真的非常喜欢吃富含蛋白质的蚯蚓。就在这天，一家3口出来吃宵夜时，突然走进来一条拿枪打猎的捞头。惊慌的西施被吓得非常惊慌，生怕捞头会将云中君当成了鸟，急手急脚就将其抱到了茅厕里藏起来。谁料西施就出去呕了一泡尿的时间，打开门发现云中君已经不见了踪影。他下意识抬头往窗户看去，哇屌！云中君已经从窗户飞了出去，只见他正跟着一群野鸡在空中赛跑。云中君拼了老命，不停挥动着翅膀，可能第一次学飞还不太熟练，一下子没扶稳就直接往下坠落。好巧不巧。